舞台上呢，要来个邀请哦，弄饼哥，弄饼哥哥来哦，嘿，过来哦，咱中秋节已经过去，过来就什么节，你知道不？九九重阳节，所以过来邀请我弄饼哥来安排一首再来应景的歌曲，《九月九的九》哦，哎，这在绕口令呢，来，谢谢，麦克风打开了。那么都已当循环时代，哎，来安排这首雨天的歌曲《九月九的九》送给大家来欣赏。我民歌一挂声，那么。蓝旗色我是想念人啊，飘落在外头。有我是也许我走困走，我情更有回家的打算，始终在心头。所以说爱唱这首《九月的九》送给大家。又是九月九，我走着云儿蓝旗手，我是想念人儿飘落在外头。又是夜静我走跟着，走着云儿我回家的大船，仍是开心。轻松的美罗丽，再次祝贺台北听众在那里。有喝酒，所以要唱酒的歌，应景的歌曲。既然不能有我今夜这般醉，我也只是想着谁能加班走啊？走走走走走走啊！我走的就。买了泪酒，哎呀我满头啊！走走走走走啊走，得酒家中才有自由，才有自由。走走啊走，走得酒也酒。当然卖晒，歌单几啊条，拖出来凊彩拖两条啊吼，嘿，你点我来唱。国语还是台语？诶。